尽管环境局已经批准槟城南部填海计划的环境评估影响报告，但反对声音没有平息。民政党全国主席拿督刘华才今天就向槟州首长曹官友下了战帖，邀请对方针对填海计划课题展开一场理性的辩论。刘华才今天出席2023年大马半岛原住民协会常年大会后，批评曹官友无视少数民意，因此才会发表多数槟城人支持南部填海计划的言论，坚持己见推行填海计划。他认为，既然曹官友将南部填海计划形容得那么好，那么就应该接受公开辩论的挑战。至于辩论日期、时间、地点和语言，可交由曹官友全权决定。